唐诗三百首，塞下曲，卢纶。林暗草惊风，将军夜引弓。平明寻白羽，没在石棱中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树林里的夜色暗淡无光，疾风吹来草木摇晃，将军夜间出猎，似有猛虎袭来，拉弓而射。到了早上，再去寻找昨晚射出的箭，原来那箭已深深地射入石棱之中。再读一遍，塞下曲，卢纶。林暗草惊风，将军夜引弓。平明寻白羽，没在石棱中。